上故上，请看第2章。江山挑文化，夫子家弟一天下，必将表现。虽有处霸王不依义，如此则当先好好。便数话好，我数接不当先。话若是这夫子各变喷万语，话是不然。各自先我不当先，话不当先有得好，话有不将有之样样呀。不扶老，不博德，所以一合可无人，若拍是有起条，不是有合宽朴，亦不是有万象之观，是起万象之坤，若起合乎。不言如何，恶相之，必患之。便是下之所用也，话是不成有成也。两者是何尽？如成是何会？是为三观者也。下气灵为必相待，两不哭是意义，便是下所将主，不将有所之下，故自主之用，必必其属贤，言理便是下修育也。昔者将主为主相话。主好用好，我上文大用有夫之意，主患地不详。随合宽朴，我不吹言，主患地下，随千万人我恶意，便是下之修气，又不如将主之修育也。话敢问夫主之不当先，吾个主之不当先。可的本无，各自话，不得无言，不求无先，
不得有心，不求有气；不得有心，不求有气特；不得有言，不求有心不可。虎之气之水也，气气之枪也；虎之言，气出言过话。气之之，不报之气，气话；之言，气出言，又话气之之，不报之气者，何也？话之一即动气，其一即动之也。金虎发者出者，是气也，离反动之心。敢问夫子阿何中话？我之言，我善用我可怜之气。敢问何为可怜之气？话难言也。既为气也，自大自刚，以敌样之不害，即有天地之间。既为气也，配其有德，不是累也，是一己所生者，非其失利处之也。行有不欠不心，皆累矣。我国话各自理想之意，以其归之也。必有私言之不正，心不亡，不作中也。不了众人前，众人有面之表之不正，之压之者，茫茫然归为其前话。今日并义，无坐标中义。其主处理往事之表色各异，天下之不坐标中者寡矣。因为无业离下之者，不按表者也；坐之中者，按表者也。非道无业，而有害之。何为之言？话知书知其所别，言书知其所含，写书知其所离，断书知其所强。生有其性，害有其正。法有其正，害有其数。圣人后起，必将我言矣。在我自狂，善为所属，言有宾主感言，善言得行，空主兼是话。我有数命，皆不灵也。
前这夫子继承以后，哇哦，是何言呀？识者主控文武控制话，夫子成以后，控制话，成则我不灵，我客不严，地教不惯也。主控话，客不严，地也。教不惯人也，人且地夫子继承以，夫性控制不顾，是何言也？识者切本质，主下主有主中，皆有圣人之一体。点有民主感言，即具体而微，单文不安，哇！故写诗话，辟以疑问何如？哇！不懂得，非其官不恕，非其民不恕，知则进，乱则退。辟以也，何事非官？何事非民？知亦进，乱亦进。疑问也，开事则事，开治则治，开救则救，开索则索，空主也，大多圣人也。我未能有形也，乃所愿即合空主也。辟以疑问有空主，若是班何话何？所有乡民以来，未有空主也。哇！然则有动有话有。必理之地理君子，该领以调诸侯，有天下，行义不义，杀亦不公，你的天下该不为也。是即党话，敢问其所以义话。大我主控有了，地教义地圣人，我不知，而其所行大我话，亦有官有辅助，显有孝顺万义，主控话，见其理，理知其正。问其家，理知其德，有必世之后，并必世之王，若是良为也。自乡民以来，未有夫子也。有了话，其以民在，其人就有左手，红红就有飞鸟。泰山就有求得，河海就有行乐，类也。圣人就有名，亦类也。出有其类，拔乎其喙。自乡民以来，未有成有空主也。第三章，命主话。以列家人家大，大必有大过；以别乡人家旺，旺不太大。通以七十里，本旺以别里。以列福人家，灰心福也，列不祥也。以列福人家。
中心一地成福也，如70主之福康主也。诗文自西自东，自南自北，无私不合，处之为也。第4章，名主话，仁则言，不仁则掉。今恶作而故不仁，是有恶习而故下也。如恶之，不如贵德而遵循。贤者在位，良者在节。國家閒下，及時時，秉其正行，隨大國，必為之義。詩文，大天之必厭惡，ฮ็必喪蕩，丟渺有何？金土下邊甘不無，康主話。為處世者，其地得好，領地其國家，雖甘不治，兼國家閒下，及時時，歡樂諧望，是自救何也？呵呵，無不自己救之者。詩文。應然配量，自求得好。太假話，天作業有可為，自作業不可化，處之為也。第5章，秉主話，尊賢淑良，尊家在位。即天下之事，該一理權力有其條義，其典理不正，法理不典，即天下之上，該一理權總有王之其義，權機理不正，即天下之路。該一理權出乎其道義，經者道理不遂，即天下之龍。該一理權。經有其業應，典無乎理之寶，即天下之民，該一理權為之，亡矣。
新娘乡处某家，责任各之民，养一着父母义，说其主地，讲其父母，自相连以来，未有良白结也。如此，则无得有天下，无得有天下者，天理也。然力不忘者，必有也。将病处话，人该有不念人之心，便昂有不念人之心，所有不念人之正义，以不念人之心，行不念人之正，以天下可闻之将相。所以为人该有不念人之心者，见人早见如主，将日有正，该有不撇切问之心。非所以立教有如主之父母也，非所以要有相当朋友也。非恶之心理前也，有时观之，无切问之心，非人也；无修恶之心，非人也；无思量之心，非人也；无是非之心，非人也。切问之心。人之端也，修恶之心；机之端也，思量之心；理之端也，是非之心；义之端也，人之有事事端也，有机有事体也。有事事端，必自为不灵者。自责者也，为机关不灵者，责机关者也。凡有事端有恶者，必该抗力枪之意，要好之私前，转之私单，不灵枪之，就以而损害。故不枪之，不教以属父母。第7章。
定自话，世人岂不仅有含人在？世人以强不伤人，含人以强伤人。夫强亦然，故事不可不信呀。孔子话：以人为礼，别不出人。言必地，夫人天之尊爵呀，人之安撇呀。独之故礼不仁，是不地呀。不仁不地，无礼无义，仁义呀。仁义而体为义，又强仁而体为强，死仁而体为死呀。诸体质莫足为仁，仁者如下，下者正己而合法。法理不定，不忘性己者，反求自己而意义。第八章定自话：诸罗人各自以有各即起，物闻善言即大，大顺有大言，善有仁同，下己从人。独处有仁以为善。自经家道乎，以之为地，无非处有仁者。处诸人以为善，是有仁为善者呀。故君主莫大乎有仁为善。